为什么很多老司机雨刮刮不干净，只换胶条不换雨刮？因为只有原厂雨刮器的钢片贴合前挡玻璃才是严丝合缝的。今天一个视频教会你如何更换奔驰的雨刮器胶条。先按一下启动键启动车辆，然后再按一下关掉，再长按雨刮器这里就会进入雨刮器维护模式，然后可以把雨刮器立起来，左手这边卡扣往上一拔，雨刮器就可以拿下来了。这个边上是有这个卡箍的，用手轻轻的一抠，这个卡箍就可以拿下来。上面的拆完，下面还有一个，也是轻轻的一抠就可以拿下来。这个一会儿还要装回去的，然后把雨刮器的接口用这个平口螺丝刀这样一撬，基本上都可以拆下来。如果一些老车型雨刮器卡扣不好拆，也可以直接用刀把这个胶条给削掉，里面的胶条抽掉过后，这个卡扣就可以很轻松的拆下来了。然后一只手这样捏住2片钢片，另一只手捏住端盖，左右摇晃就可以拆下来。然后拿出新的雨刮器胶条，我用的是这个隐逸的，它是采用的东南亚进口橡胶，表面还有特氟龙石墨二氧化钼涂层，刮拭起来特别的干净，还静音，而且还耐高低温，特别的耐用。对一下胶条的导流方向和端盖的一致，然后直接把新的胶条穿上去，再把这头的端盖给装好，再把这个雨刮器的接口对准位置往上一掰就卡好了，然后把这个卡箍对准之前的位置再卡回去，下面这个也是一样，先卡这个有弧度这一面的，然后用力往上一掰就卡住了，这样雨刮器的胶条就已经更换完成了。再把雨刮器装回去，左手这边卡扣往下一摁就全部安装完成了。新的胶条换上去就是不一样，刮的又干净又静音。同款胶条的链接放在左下角了，各个车型的都有，现在还有活动，每案送1，有需要的可以安排。